哇，这也太开了吧！好想把它抱回家。石琪，你也太小气了吧！可乐，你怎么没精打采的？石琪，你怎么？帅哥，你感冒了吧？快吃药。不要。吃药。已经有点晚了，我先走了。可不可以让你男朋友送我一下？是不是太麻烦他了？是挺麻烦的，那你注意安全。就知道你这张脸也不让人生气。可是可乐只喜欢十七一个人。哎，这不是十七吗？不会离开我这么久还是单身吧？我有男朋友了。男朋友？你怀的这只猫吗？那下周同学聚会，我可期待见到你的男朋友。好像还缺点什么。果然还是我的可乐最帅。可乐，你在跟谁说话呢？可乐，你怎么了？该换衣服了，可乐。哎，十七。你男朋友呢？怎么没来？不好意思，让大家久等。你知不知道你今天吓死我了？十七，我想跟你合一张照。嗯？十七。如果有一天我消失了，你会忘了我吗？不看，没有什么问题。我不是木太阳，照不亮你过往。有些黑暗。十七，打你电话怎么没接？十七，你怎么了？十七。我太嫉妒。姐，可乐呢？十七，你终于醒了，我去给你找过来。可乐来了。不是，是我男朋友可乐，你见过的。你哪来的男朋友？可乐就是你的猫啊。可乐，我们来拍张照吧。照片。对，还有照片。是你的名字停留在我的回忆，不再落在何地。十七，你怎么了？一个我需要梦想，需要梦想，需要梦想，更需要一个人来点亮天的黑。我已经无能为力，无法抗拒，无路可退。这无声现在的我需要人。可乐，你是真是不在乎我对不对？我好想你，我想见你，你回来好不好？不顾惜怕洒泪一起抹泪。不好意思，你先忙。